看到很多一盒一盒买走，就知道这是多么受欢迎啊。继续。刚才我说它的葡萄很好吃，我要涨到50粒。哇，天气很热哦，今天。哦，大家，哇，大家都吃完了啊，我们就去冰山了。哦，天气很热，所以吃冰山啊。冰山给它带。对啊，去吃冰山。远远看到那个招牌就很显眼的颜色了。很高级的青，这个就是没有这么高级的青，这个叫大便青。来，招牌很大个、哦，打个卡片。我要。来，一大早来就差不多坐满人了。很晒啊。天气非常的岳阳。什么是岳阳？不知道。嗯，青蛙是什么？那在什么是岳阳？岳阳是那个愉快的早餐，可以带你吃的。哦，吃了就会开心啊！吃了不开心怎样？可以找你吗？有什么好介绍啊？出名是火炭咯，然后拿西罗妈，还有鸡西火炭。啊！介绍我们火炭店，就是我们店最出名的，也是最好吃的所有店。可以可以 ，OK 啦，这样我就来一个零火炭啦。小吃、饭类、面类、扒类全部安排了。好 ，OK， 就这样。哇，很多东西吃掉这边，又有面又有饭。水也有很多选择哦，早餐、午餐都适合。Later， 我的小吃已经上完了，它小吃都很大份哎，你看这个是一口塞多西，一口塞多西，我觉得这边应该要几口哦。你就几口，我就一口吧。不行，只要它不烫就是一口，它烫的话就是两口。买塞进去，果然是一口塞多西。应该是不用剩的一口菜都行，还没有客人吗？很香，花生酱的味道，花生还有蜜糖。OK， 这是真的萝卜糕啊，不是真的，是蒸的。然后它这个是蛮传统的一个方式，就是切掉用大块，然后让我们自己去这样挖来吃。它是比较古早味啊，是一大个圆圈然后切出来。圆圈呗，你不给它是四方的呗？这个。然后料满出来，里面有芝士、火腿和鸡蛋，这是摄影师的最爱，蒙大概眼。哎，一来到的时候，摄影师眼睛 bling bling 了。还有，不要忘记点他们的零头炭，把零头炭通红一片。来，一人一粒啊。耶，嗯，好香。那皮很酥。而且它的牛油很香，它这个跟别人不一样，就是它的牛油是用Belgium的牛油了。对，它的那个里面的那个蛋是很顺滑，还有看到很多一盒一盒买走，就知道这是多么受欢迎啊！你要打包回去哦。你要打包60粒。我50粒，你10粒哦。可以。好，喝这杯黑蒸鸳鸯，几铁哦。然后特别是它里面有珍珠了，有波霸在里面。还好吗？我和小孩子的东西，肮脏饮料，买来的这个是。然后我们这里还有水果茶了，这是芒果奶，还有那个交给摄影师的那个水果茶。不要怀疑，这一整座都是我们家的主食。然后这个米线是必点的，这是他们的招牌米线，这是台湾长仔，好像有。然后这是肉片、米线。这个汤很香，那当归味道，整碗吃起来感觉很苦、哦。长仔，你刚吃的是哪？来，直接放我嘴巴。台湾长仔是很短，可是很香，最重要好吃。我这种大马长仔不是很清楚。我来到冰室呢，就一定会点鸡西狗扒，去到哪里我都一样。鸡西狗扒。都是鸡扒了，非常满意。他们除了有饭有面呢，还有一些扒类的，这是他们的招牌啊，五香猪扒，就是五香的酱。哇，腌过了的猪扒，超香啊，它有一点南乳的味道，很猪细，很嫩它的肉。这都没有想起我没？我是猪细啊。这个不太像你，所以还好，我不要吃得下。可是我猪细是认同啊。我不知道啊。猪细。我吃这个是咸蛋鸡扒饭，当然不会这样干干吃啊，倒一些咸蛋酱下去。啊，好浓郁哦！满满咸蛋黄酱的，嗯，咸蛋酱啊，咸蛋味很重，很闺蜜。吃了这一餐，果然满足，果然开心。另外两个也是很多人叫的，但是招牌椰浆饭，
里面有对你喜欢的马铃薯午餐肉咖喱鸡，然后这是猪扒喜羊王意粉，外面很少找到啊，也可以试一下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啊，刚才我说他的菩萨很好吃，我要打包50粒，我现在已经打包了60粒，你10粒对吗 ？OK， 我10粒，啊，你处理一下，你给钱，我心情很岳阳了现在，我不岳阳了。